再来哦，一个很有名的争点就是说，人身保险好有没有附保险的适用？有还是没有？来，最早的实务见解就是我们刚刚讲的76年台上1166号，还记得我们刚刚在讲的那个例子吗？农夫过世的例子。好，那个农夫买了很多张寿险契约，它是一个人身保险，对不对？那时候76年台上1166号判例哦，他就在处理这个案子。然后后来他怎么决定？他说第一章不构成附保险，后面构成附保险，对不对？好，问题来了，这个判例它的要旨的内容，你看不出来，他认为人身保险有没有附保险适用，你看不出来。你要回去看他那个判决的内容，因为现在这个判例你只看得到那个判例的那个判决意旨，那意旨你看不到案例的事实，可你要回去看他的案例事实，你才会知道说，这个案子哦，它是适用在人身保险里面。好，那这时候就有问题了，来问你，一个人哦死掉，他被理赔2000万，有超额填补吗？有吗？不是没有，也不是有，是不知道，这样了解是吗？因为人身无价，好，再次强调，人身无价，所以赔2000有没有超额填补？不知道，你不能说有，也不能说没有。那赔5亿有没有？一样不知道，赔多少都是不知道。所以人身保险我怎么赔都不会有超额填补的问题，那凭什么有附保险的适用？好，所以76年台上1166号的这样的见解，就因此闹到哪里去？闹到大法官那边。好，所以76年台上1166号，你从他的判例的内容，你可以知道他的意思是，人身保险可以适用附保险，但是却被人家一状告到大法官那边，所以4至576号呢，就说这个判例错了。他跟你说，人身保险因为人身无价的关系，所以他说人身保险契约呢是没有附保险的适用。所以这576号最有名的地方，好，施文生老师写的那个时候同学们还认识施文生老师吗？已经不认识了，是不是？有听过这个名字吗？已经没听过了。好，救命啊！也太年轻了。好，施文生老师是台湾的，可以算是前3个出现的保险法学者了。好，最开头的那几位。好，那你看了，来，近期的实务见解是直接说人身保险没有附保险的适用。好，因为人身契约呢，并不是要填补被保险人在财产上的损害，没有保险金额是否大于保险价额的问题，自不受附保险规定之限制。这4至576号。那如果你想要看576号的解释理由书呢，我下面都引给你的，你不用再去查，在注解里面，虽然比较小，可是节省篇幅了。好，那学者通说呢，就说，这个大法官解释你这样讲不太对啊。为什么不太对？老问题又来了。我们已经说过了，人身保险里面有一些是定额，绝大部分是定额给付没错，可是它还是有一部分是什么？损失填补啊。这样 OK 吗？好，我们已经说了，附保险的规定是损失填补原则的下位概念，所以只要有损失填补原则的适用，就有可能怎么样跑到这里面去。好，因为你是损失填补原则的下位概念，所以你只要是损失填补保险的话，你就可能会被适用进去这一块。这一块当然就没有了，这个说没有适用大家都说没有，不会有人有争议。可是如果是这一块呢，就不一定了。这一块就不一定了。所以后来呢，学者就跳出来讲说，我们大法官终于有重视到所谓人身无价的这个概念可是有点可惜啊，他没有把我们的保险契约再做更细部的类型化。好，所以你翻过来，
翻到2至86页。好，看那个第3点后半段呢，为第4行最后面为，并不是所有的人身保险契约都属于定额给付保险。好，例如限额型的医疗费用保险、限额型的私人给付保险，它的目的都在填补被保险人罹患疾病或遭受意外的时候，接受医疗所生的费用，的这个风险，所以它的保险利益它具有客观的价值，属于损失填补保险，应该还是会受到损失填补原则的限制。所以这种损失填补原则的下位概念呢，当然就有适用的可能性。好，所以我就把它整理在最下面。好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来，死亡给付的部分呢，就实务认为适用，因为他觉得人身保险有适用。57的话解释认为没有适用，而林老师、江老师不管是任何的学者都会认为没有适用，因为死亡给付是一个定额给付保险，这不会有人有争议啊。可是你看2至87页最上面来，就实务认为有适用。因为呢，它那个丧葬费用的部分呢，也是属于人身保险。好，但是呢，57的话解释呢就认为不适用。丧葬费用保险不适用到底对还是不对？那你看林老师跟江老师的见解。林老师说，丧葬费用保险呢是一个消极性的损失填补保险，它虽然要受到这个损失填补原则的限制可是因为它是消极性的，它没有保险价额的概念，所以它没有办法适用附保险的规定。好，你看到这句话，其实你会觉得好像有点眼熟。超额保险那边其实林老师有讲过一样的话，在超额保险里面呢，我们都会说这么说。来，一次画给你好了，我想这样会比较清楚一点。你找个地方把这图画起来好了，这2块一起学啊。来，这是损失填补保险，这是定额，然后这是财产保险。好，人身保险。不要了，多一个阶层了。这边先这样，先这样哈，积极。消极。好，好，我们财产保险跟人身保险大概分这2块。好，这之前那个图的话给你过了。然后积极型的是保什么？具体的财产。消极型的是保什么？消极的支出。就是费用啦，不管是责任啦、丧葬费啦、医疗费啊，都是消极型的。人身保险里面呢，有一部分是属于损失填补保险，这叫什么？中间性保险。我们写在这边。中间性保险以外的呢，就是定额给付的保险，比方说死亡给付、残障给付、伤害给付，然后健康给付，那些都是定额型的。好，那如果是什么医疗费用的话呢，就是中间性的保险，丧葬费呢也是中间性的保险。好，所以我们整个图画但是长这样。然后这里面呢，积极型的有没有适用？来，积极型的有没有适用超额填补的超额保险的规定？有没有适用？有还是没有？来，你先看积极型的财产保险有没有保险价额的概念？有还是没有？有嘛？因为积极型的财产保险就是保一个东西嘛，车子、房子嘛，对不对？车子、房子、艺术品、手表、船，都是积极可见的一个财产，所以这样的财产保险，它一定会有保险价额的概念。有保险价额的概念，有没有超额保险适用？有还是没有？有嘛？因为保险金额